大家好，今天呢，我想跟大家聊一下来到美国几十年的华人，他们的生活到底怎么样呢？那有钱人、富人，他们来了这边生活水平咱就不用说了。留学生呢也不一样，因为他们拿着硕士呀、这些博士呀、这些高的文凭哈，他们都会找到很不错的工作。那我所要聊的当然就是没有钱，就是来美国来赚钱的人啊，这些人的生活来了几十年以后到底怎么样呢？我就给大家聊聊这些吧。其实呢，说起来，在美国的华人，很多的人就认为来美国的华人都是有钱人，都是带着钱来的。其实这种观点是非常错误的，因为经常有人在我的短视频下面给我留言说，你说说你的钱到底从哪来的？其实我也是来美国赚钱的，我也不是富人。因为我来美国已经16年了，所以我身边呢也有很多来了这边10几20年的朋友。当初大家来到美国的时候也就30左右，风华正茂、年轻力壮的年龄来的。大家想想10几20年前，美元折合人民币还是蛮值钱的。如今这些朋友都已经步入中年了，对于每个在异国他乡漂泊了20几年的人来说，10几20年的经历大家各不一样，也可以说弹指一挥，转瞬即逝。每个人都曾经经历过新移民的迷茫阶段。我们常常挂在嘴边的一句话就是第一年爱美国，第2年恨美国，第3年默默无语，第4年胡言乱语。对于没有英文基础、没有留学文凭、没有任何经济基础的人，在美国白手起家，当然要面对非常现实的困难。第一代大部分都是英语并不好，做着最底层的工作，为了把孩子培养出来，辛辛苦苦在这里工作了10几20年。但是孩子们都上了大学，有了一个好的前程。所以说呢，很多普通的移民牺牲的是第一代，造就的是第2代，成就的是第3代。作为第一代移民，孩子的教育和未来的前途都是移民的重要原因之一。说到这里，很多人就会说，中国就不能培养出优秀的人才了吗？当然可以，人各有志，选择什么样的生活方式与别人无关，自己觉得合适就可以了。美国的老师着重的不是学生背会了多少课文，解答了多少的数学题，他们看重的是让孩子做自己，不会因为孩子学习成绩不好就会歧视这个孩子。比如说孩子画一张画，每一个孩子不管他画的好还是坏，他们都有平等的机会站在讲台上去分享他们为什么要画这张画，他们画这张画的意义是表达什么，所以每个孩子都会有这个机会的。华人呢又特别注重教育，所以呢很多的孩子都培养得非常优秀。在美国看病真的非常贵，但是买了医疗保险就能保障在看病的时候有能力治病。当然移民美国的代价也是非常大的，移民美国10几20年，失去的得到的都有。就比如说这次疫情吧，华人回国就变得非常的艰难，多少家庭都忍受着分离的痛苦。最心痛的就是一些人双亲离去时连最后见一面的机会都没有，而遗憾终身。10几20年的移民生涯，当然也会有人后悔的。毕竟最近这10年，中国的迅速发展，全世界都看得到。而回国探亲的华人也能看到，留在国内的同学、朋友也有飞黄腾达的。过去混得不如自己的，现在也变得财大气粗，迈向小资。对比一下，心里也会有不平衡，甚至有点后悔。当然了，大部分的人经过10几20年的努力，现在过得也都非常的好。美国的乱已经被大肆宣扬了，很多人质疑华人在美国的地位，总认为华人在美国过的是低三下四的生活，这怎么可能呢？歧视的现象在哪里都有，
但是由于历史的原因及个人感情的问题，人们总是会戴着有色的眼睛去看异族人。可以理解，这种现象其实在哪里都会有的。所以呢，我们一定要做好自己，不要做让别人瞧不起的事儿，这是最重要的。出来的人总是要面子的，总是会给国内的朋友说在美国很好，至于自己真正过得如何，都是不会讲出去的，不然给人家笑话，对吧？比如说30多年前还有很多人是偷渡来美国的，那这些人呢，也是从最底层一步一步往上爬，最终呢也都赚到钱，也都买到房子了，现在过得也都非常的不错。想在美国生活下去，一切都要靠自己。很多的华人在美国过着中国的生活，很多老一代的移民生活的习惯依然和国内差不多，因为他们来了以后一直在华人圈子里工作，很少与外面的世界沟通，与孩子和社区也有隔阂。其实呢，除了赚钱过日子以外，至少要懂英文，这样呢，与人沟通会更加方便一些。来美国的华人都住在哪里呢？近年来，洛杉矶、旧金山、纽约已经成为华人最集中的3大都市区，居住着大约46%的华人。福州人移民纽约的最多，北京人移民西雅图的最多，而洛杉矶呢，则包含了来自大江南北的华人。说实话，来到美国更适合能够享受孤独的人，因为这里确实没有像中国那么多的娱乐场所。当然，选择不同的城市，生活状态还是有所不同的。像纽约这样的大城市繁华，机会多，但是人多拥堵，房价高。如果你喜欢热闹，希望去一个华人多的城市，那就选择洛杉矶。这里气候好，阳光明媚，相对华人少的城市，这里更能找到归属感。洛杉矶是美国紧随纽约的大都市，华人占人口比例也大，华人地位也比较高。这里的华人社区很多，生活便利。随着这几年移民的增加，洛杉矶大大小小的华人超市都有几十家，而且里面的很多食品都是来自于中国，生活非常的方便。华人餐厅也非常的多，只要你想得到的，这里几乎都有。不管是臭豆腐还是豆浆油条，在这儿都可以买得到。今天就跟大家聊到这儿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咱们下期再见，谢谢大家。